当我们会建成网格的时候呢，接着如果我们要做一般的螺丝，其实就还蛮简单的哈，就是表面上正面看的螺丝，按 Shift 哈，我先画一个圆圈，好，那我现在填黑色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用建成网格选它之后呢，比如说这边点一点，好，然后按 F6把颜色叫出来，好，那我们这边就可以让它变亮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这里呢，再给它点一下，好，那这里看你要不要点，好，依照你的设计去调整，好，那基本的样子，好，基本的螺丝就出来了。那接着呢，我们选圆角矩形，好，好，那我画一个，好，那你如果觉得弧形太大，好，那就可以在画面上点一下，它会按照刚才的圆角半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这边是11个像素，那我把它调整，哈，变成8个像素好了，按确定，出来就会是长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一样先把它填黑色，哈。好，那接着我要一个交叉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选旋转工具按2下，好，它中心点在这里，所以我们不用转移，好，好90度选拷贝，好，然后这个呢，我们就把路径管理员叫出来，好，路径管理员把它合并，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就调整它的大小，好，好，把它放到我要的位置上，对不对？好，点它，因为现在这个太黑了，哈，那我们到效果。风格化，我们选内光晕往内哈，才会造成它的深度哈。好，看一下浴室，好，那这边 OK， 模糊再给多一点5，那出来就会是这个样子，那么好，那如果觉得这样太多了，那也可以调小一点没关系，好，内光晕，好，那我们就维持3好了，好，出来就会是这个样子，简单吧？